因为莱姆岩而在整个小区火了，3000块的预算做出了5000块的高级感，瓷砖不用贴了，乳胶漆也不用刷了，找平基底后刷一遍底漆，直接滚涂，不会开裂的莱姆岩。这款材料是调配好的，开桶就能直接滚涂，水泥地、瓷砖、木板都能用，安全环保无异味，耐磨耐刮还防水防潮，卫生间、厨房都能轻松搞定，施工也没技术门槛。找个当地油漆工就能完成，完工后呈现无缝一体的效果，简直太惊艳了！如果你也喜欢，评论区留言吧。